食谷变的三种变法。第一种，取十根线，分成左右两边各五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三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拉右下三根红线回到左边。再演示一遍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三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拉右下三根红线回到左边，一直重复这样的变法。第二种，取十根线，分成左右两边各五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四根线回到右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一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拉右下四根红线回到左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拉右下一根红线回到左边。再演示一遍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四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一根红线回到右边。注意线的顺序不要弄错了，一直重复这样的变法。第三种变法，取十根线，分成左右两边各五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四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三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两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拉左下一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拉右下四根红线回到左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拉右下三根红线回到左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拉右下两根红线回到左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拉右下一根红线回到左边，一直重复这样的变法。